华山基金会平常时到这弱势老大人的照顾工作，资助小学乡的大学生利用暑假期间放弃有薪水的实习机会，等来故乡协助华山基金会来规划远距心理治疗的课程，互乡内老大人会当透过手工艺以及盆景的 DIY 放松心情。关于过顾局长、甲乡长以及村长嘛，拢做伙来动作。暑假的天气炎热，华山基金会四号爱心天赛站伫白沙社区的活动中心，安排一场手工艺甲小盆栽的 DIY 活动。参加的老人表示真趣味。会晓唱无？啊，趣味无？啊，趣味。趣味吼。我们主要纸花的部分用卫生纸或是面纸的部分。把它就是材料可以做成花瓣，这样折起来花开起来会就是比较有疗愈效果跟画，然后主要它也是可以有针对可以有环保的效应可以呈现。活动当中，管委会副局长、乡长、村长拢来陪老人同乐，并且表示活动的安排真有意义。平常时来教因做一件跩细项物件，除了吼这个。消遣时间以外啦吼，啊嘛训练咱遮长辈吼，即个脚手灵活哦，目睭会金。那未来是期待是说，那当然华山基金会资源有限啦吼，那希望说，我们民众共同去支持华山基金会，那华山基金会有更多的资源，然后在比如说今天是四湖乡的一个飞沙村，那未来呢，希望每个村庄、每个村、我们每个社区吼，都能够加强对老人的一个关怀。这次活动由一位四湖乡的大学生协助规划，他表示真感谢华山基金会跟村长给这个机会。我觉得实习就是应该要学以致用，那我想说就回到乡下来，想说就利用我们在学校学到的东西，然后来回馈给乡下这些长辈。因为这个大学生也真有心，出国上了暑假，疫情的温白沙要来照顾到咱沿海跩老一辈，这是非常爱甲伊鼓励这样活动。这次活动除了让老人趣味娱乐、放松心情和压力，另外也提供在地大学生一个回馈乡里的机会，发挥所学。记者黄荣坤采访报道。